借2块钱给我行吗？不行不得啊，不得，不行，随便借钱给你的嘛哈。这样子，阿姨能借我2块钱吗？我外地过来的，手机都准备卖掉。哎呀，不用借，我给你，给2块钱给你，送这么好啊！哎，2块钱呢，哎，谢谢你啊，那。谢谢你啊！啊，给个早餐你吃啊，外地来的吃早餐。你这么好啊！吃。阿姨，你又回来了。哦，现在不是向你借钱了，不是借吗？我给你了，我知道，我现在有了，给你吃早餐吗？我现在有了，我过来还给你。怎么不还呢？对呀，你看我背。还了。要有借有还，哎，是不是？再借不拿，是不是？这个多少钱斤4块钱嘛。4块钱，你卖给我吧。哦，卖给你了，哎呀。对呀。